我来到中国这边也是蛮多年了，应该第一次来1999年的时间来，到今天应该算有25年，也去过蛮多的地方，看到中国每一个地方的人民都很热情了，所以我们也时常也参与着各类的活动以及各类的旅游。这次的比赛是蛮好的，那么团员们也很努力的去拼搏这次的赛会，也拿到很好的成绩。我从小学12岁开始我就接触了这个舞龙的这一个活动，也到我今年已经22岁了，也已经10年了。我这是第一次来中国，比赛中我也认识了其他国家的一些队员嘛，也有彼此切磋交流一下，让我们更加的认识彼此不同国家的不同文化。我也希望能对中国有更多的了解。